今天 Lino 日本药剂师 Ayami 要向大家介绍3个健康新观念。健康 1.0 健康小知识。最令人感到舒服的睡眠温度大约是摄氏15度到20度，它会促使身体分泌褪黑激素，帮助对抗老化，减缓深层皱纹和老人斑，提升身体的健康品质。另外，你也可以拿室外温度做衡量，但室内温度最低不要低于室外温度7度。室内外温差几度以内比较不会影响健康。答案是5度以内最佳。制热暑气把人逼到冷气房里，但室内外温差超过5度，就会增加身体的负担，容易出问题。高温下自律神经作用，会使血管扩张，把热气排出体外，但如果室内外温差超过5度以上，身体表面感觉到外面的冷空气，反过来使得皮肤或毛细孔收缩，避免热的释出，两相冲突下，生理功能就会紊乱失衡。而室内外温差大，加上台湾湿度高，身体的热更不易排出体外，中暑情形也很普遍。主要因皮肤毛孔、微血管收缩、体温调节失衡，而有恶寒发热、头痛恶心、身体倦怠等类似感冒症状，因此也称为热感冒或暑湿性感冒。所以为了不扰乱自律神经的平衡，室内外温差还是控制在5度以内较好。健康 2.0 你可以，日日是好日。6月22日全国暖通空调技术日 National HVAC Tech Day。 国家暖通空调技术日是一个假期，旨在让每个人都观察暖通空调技术人员的工作，并承认他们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的重要性。没有这些非常重要的工人，如果没有他们的贡献，我们就无法享受加热和冷却的舒适。随着夏天的到来，毫无疑问，您的空调将满负荷运转，这就是为什么每年6月22日我们庆祝全国暖通空调技术日，以纪念我们非常勤奋的维修人员和女士，让我们在炽热的高温下保持凉爽。对于全球许多人来说，夏天是残酷的，对正常运作的空调机组的需求至关重要，特别是对于那些靠近赤道的人来说。通常，我们利用这种奢侈，重要的是要回想一下，在空调成为街区上每个家庭的标准之前，并考虑您当地 HVAC 技术的重要性和价值。根据流行的消息来源，这个假期是由 Ars Rescue Router 在2016年创建的。该公司提供供暖或空调维修，以及紧急管道维修。他们创造了这个假期，以向当今行业中的所有 HVAC 技术人员表示感谢。技术人员将我们的气候控制环境保持在良好的运行状态。健康 3.0 你可以，天天好手气。Fancl 是无添加剂化妆品的典型存在，使用各种 Fancl 产品进行皮肤清洁与保养。所以我也使用网上邮购，但令人吃惊的是，说明书直接印在产品盒的背面。首先，回顾历史，20世纪70年代是一个社会问题的时代，因为化妆品导致许多皮肤问题。Fancl 的创始人池森健治的妻子也担心化妆品引起的皮肤粗糙。池森先生简单地问道：为什么化妆品会破坏皮肤？在检查过程中，皮肤问题的原因可能是化妆品添加剂。因此，池森先生想，我只需要简单的消除添加剂。然而，为了销售大容器中的营养乳液，需要混合防腐剂。我们能否以某种方式生产不含防腐剂的化妆品？1980年，池森先生开发了一种称为 A 型的弱酸性化妆品。这是 Fancl 化妆品的开始。随着化妆品业务的稳步增长，保健食品业务于1994年开始。说到当时的保健食品，主流是几万日元的昂贵食品。池森先生强烈地感到，随着日本饮食文化的变化，这种膳食补充剂是健康所必须的。然而，他认为他不会行销宣传，因为它是昂贵的，并开始开发补充剂，可以每天继续。经过深思熟虑，以较低的价格，停止花钱的包装，并采用了简化的履带。开始邮购，直接交付给客户。Fancl 之所以能赢得顾客的信任，是因为 Fancl 诚实和贴近客户，
所以 Fanco 的客户购买的是信任，而不是产品。Fanco 的产品和服务与我们的创业理念，让我们以正义感消除世界上的不有关。不的消除也透过包装实现。池森先生的简单是最好的想法是考虑到可持续性。包装开发人员致力于减少塑胶的使用，以避免对全球环境造成负担。您可以看到，在包装盒背面列印产品说明是为了减少纸张使用量。此外，由于盒子背面有印刷件，因此盒子必须易于打开，这一点也让客户感到窝心。我们 Lino 购物平台经营着自己的梦想，也承载着给大家幸福快乐。你所需要的日本优良选物，请告诉我们，敬请点选说明栏内 Lino 官网，未来请多指教。